这个就是搞吉祥烟的厨房加工场所了吧？这个什么汤啊？猪脚汤。猪脚。啊。等下拿下火锅的啊。哦。可以啊。今天搞几做啊？50几做。50几做哈。哦。前面你城里面的帮助不？哦，全部是我们本土的。柴火灶。这个什么料子？烤肉啊。哦，上正了啊。这边芙蓉酥。平南芙蓉酥。平南芙蓉酥啊。哎，没敢搞，好热的现在。哦，拍下去，等下去，冷的。哎。哦，这样走到啊。哎，看这边啊，来。哦，你走哪样啊？你帮走哪样啊？西马的走。调理的。哦，来，调完舞了。调完了。哦，调的蛮好的哦。哎，调的好，好。用不切鸡哦，不切鸡。哦，辛苦不你们不？不辛苦啊。没加臭我用来帮忙了不？哦。义乌走啊，这边炒菜了不？哦，炒鸡肉，哦鸭肉啊，鸭肉。这边搞切皮。哦，今天搞得蛮丰盛不？今天搞几个菜谱啊50几座。50几座，搞几个菜谱嘞？好像12个个。哦，来，今天搞这个吉祥宴呢，都是本城的这个农户来帮忙哦，大家比较辛苦不？啊，老表，这个菜弄好了不？芙蓉酥，永安的非遗传承美食，这边还有红薯啊，哎，这个下炉子的菜，猪肝粉肠、瘦肉、冬笋炒酸菜，烤肉整熟了不啊？这个烤肉好漂亮哦，你看，好红爽啊！白切鸡、根据炒排骨，特色菜哦。这个什么？鱼肉汤哦，哇，这个爽哦！还是要我们最爱吃这个菜了，鱼肉汤泡饭。没干到噻下炉子的锅底啊。现在你想到我们没看过。这个味道哦。开始取菜了不？哎，取锅底噻。哎，菜全部取满了，好丰盛的午餐吧。哎，现在已经开桌了不？现场非常的热闹啊！今天这个丰收宴呢，一起弄了50多桌，哎，现场氛围很浓。哎，打火锅的，今天现场来了非常多的观众哦，非常热闹这个风头节。哎，川菜小东省就好去不？好去，开胃的。来，红白哦！发财，大家发哦！来了，哎，OK，嗯。